大家好，我们又来开箱了。那么今天开箱是什么东西呢？就是这台挪威密友冷暖两用陶瓷电暖器。冬天到了，还记得那几年前的霸王寒流吗？那年的冬天啊，真的是冷到靠北边走呢。虽然我们住在南部，好像没有冬天这个季节，就算寒流来了，都像帅马的爱情一样，来匆匆去匆匆，根本就感觉不到。但是对于北部的朋友来说啊，这台电暖机就很有用了。尤其家中如果年纪大的长辈，家中环境不能够太冷，以免造成心血管疾病的发生。这时候这台电暖器给它开下去，冷暖心也暖，就像给家人一个温暖的拥抱。好，重点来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来介绍这台电暖机的主要功能。今天这款是随身型冷暖两用电暖机，它另外有电风扇的效果，所以即使是在四季如夏的南国，也是可以参考一下的。机器上有2个主要旋钮，一个是运作模式，依型号的不同有不同瓦数切换；另一个旋钮是温度调节器，依照需求调节温度，温度调得太高也是会造成浪费，除非你家在开桑拿。附上此系列电暖器的功能比较表，给各位看官参考参考。冬天必备神器，寒流来袭也不怕，来一台挪威密友陶瓷电暖器，不止温暖你的身体，更温暖你的心。我们现在就来试用看看。哎呀，都给你吹了。吃单身狗没有用啊。干好烫哦！